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与爱同行。这期更新一下腾讯出的这个 AI 视频配音项目 Foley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有朋友反馈，希望可以批量上传视频文件，然后直接生成，这样效率会更高一点。一般情况下，生成任务如果带提示词的话，我尽量会做成那种队列形式，挨个生成，因为它提示词不一样，所以一一对应清楚还是比较关键的。但这个模型视频可以根据它的画面，然后自动生成配音。这个提示词可甜可不甜，我试了一下，不加任何提示词，整体生成的效果感觉还可以。我们听一下。整体上感觉这个声音跟这个视频画面搭配的还可以啊。如果有一些地方需要强调这个声音呢，可以在这边重新上传这个视频，然后通过提示词来控制一下。当然也可以批量上传这个提示词，然后直接来控制这个声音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提示词填写的顺序呢，就是这个视频画面预览的顺序，1、2、3、4这种。然后我们填这个提示词的时候，直接换行输入，然后1、2、3、4，这样每一行提示词分别对应这个1、2、3、4，然后依次类推。一般情况下，可以先让这个视频根据这个画面，然后自动识别，然后有问题的可以再用提示词再精细化控制一下。因为这个提示词这块必须要是英文，所以填写的时候可以直接用 GPT 帮我们翻译，也可以用一些插件，然后直接批量翻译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加了一个这个负向提示词，这两个是噪音，然后直接就默认了。因为这个模型还是非常喜欢生成那种带音乐的配音的。如果不想要音乐，然后只想保留音效的话呢，也可以在这个负向提示词里边把这个背景音乐去掉。这样再生成的话，它就主要是以音效为主了。顺便说一下，上期有朋友问到这个翻译插件叫什么，我这边用的这个翻译插件主要是这个沉浸式翻译。这插件呢，可以在这个浏览器的这个应用扩展里边，可以直接搜到，然后直接安装就可以了。通过这个批量上传、直接生成的方式呢，感觉这样朋友们生成的效率可能会更高一点。好，本期内容就这些。如果您感觉视频有帮助的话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与爱同行。感谢您的支持。